众朋友早，欢迎加入大爱早安新闻，我是林国昕。今天日期呢是9月13号，农历8月18，星期二。首先带您关心的是台风动态。北台湾现在呢风雨逐渐的趋缓了，但是梅花台风还是相当靠近台湾的。清晨5点半，气象局最新一报的海上警报就指出，梅花的中心来到台北的东方，大约是270公里的海面上，以每小时9转15的速度向北转北北西来前进。从雷达回波图我们可以看到呢，受到环境的影响，梅花条件它的发展条件已经受到了限制，依旧呢是维持中台的等级，而且台风眼已经变得比较模糊了。随着台风即将要加速北上的关系，暴风圈对近海的威胁是逐渐的减小当中。气象局预计在今天下午就有机会会解除梅花台风的海上警报。到了明天白天，北台湾这附近的降雨会逐渐的减缓，这主要是由于台风逐渐的往北稍微的远离台湾附近，而在台湾附近的风场将会由原先的比较偏西北风转成比较偏西的风向，也因此呢与地形交互作用的影响会比较减缓一些。那这样子降雨减缓的趋势呢会一直持续到明天的晚间，尤其台风逐渐的北上之后，风向上面逐渐转成偏西北到偏西风，在基隆北海岸、恒春半岛甚至高屏沿岸的这一带，在阵风方面还是会比较持续，要注意有8到9级的强阵风。台湾的近海风浪还是偏大，在陆地上面呢，北台湾还是要留意有局部大雨或是豪雨等级的降雨，沿海还是要留意强阵风。而台风逐渐远离，在周三以前，台湾的近岸还是可能会有长浪出现的几率，也提醒大家前往海边活动要多加注意安全。气象局持续发布了豪雨特报，在台中以北到宜兰都要留意局部大雨发生，山区还会有豪雨，可能会伴随着强阵风、塌方、落石还有溪水暴涨的情形，请观众朋友要多加留意了。那么从前天累积到现在，雨量最多的地方是在新北市的乌来，已经有553毫米了，其次呢是桃园的复兴区499毫米，新竹的尖石乡有353毫米。最近如果到山区或者水域活动的话，真的要特别的注意安全。始终呢跟台湾保持距离的梅花台风却横扫日本的石垣岛，带来强风大雨，许多树木被吹倒，道路淹水，有600多户停电，还有2个人受伤。车辆挡风玻璃被屋顶落下的水塔砸出个大洞，路旁的机车呢更是东倒西歪。石垣岛测得最大的风速每秒超过了40公尺，创下今年的最高纪录。店家大门的玻璃不敌强风的吹拂，整片碎裂。而在石垣岛东南方的波照尖岛呢，24小时的降雨量有356.5毫米，也打破历史纪录。由于梅花的移动速度相当的缓慢，预计今天冲绳地区才会完整的脱离暴风圈的威胁。另外，3个月前发生严重洪水灾情的国家巴基斯坦，罹难人数现在逼近了1400人，有将近3300万的人口生活是受到影响。联合国的秘书长古特瑞斯亲自到灾区视察，他说这场洪灾是气候大屠杀。巴基斯坦明明碳排最少的，却是受到最严重的冲击。令人不舍的是，有一名产妇2天都没有东西可以吃，无法分泌乳汁来喂小宝宝，现在婴儿的健康状况恐怕也受到了影响。整整饿了2天，又因为生产气力耗尽，巴基斯坦捧着新生儿的母亲实在无法产乳，宝宝的健康情况令人忧心。巴基斯坦世纪洪患已造成1300多人罹难，逾3300万人无家可归。10号，联合国秘书长富巴看灾，从空中俯瞰灾情，将这场洪患形容为气候大屠杀。I've seen many humanitarian disasters in the world, but I have never seen climate carnage on this scale. A flooded area
that is three times the total area of my own country, Portugal. 美联社指出，全球碳排放大户前三名分别是美国、中国大陆和欧盟。巴基斯坦仅占0.4%，却遭到长期且剧烈的气候灾害冲击。各国应正视这项问题，并投入物资救灾。वो बीमार है अभी कह रहे हैं अब हमें ये ईंटें लगवा के ये ऐसे ही करो ऐसे ईंटों से तो नहीं होगा。没有外援也没有水泥，像叠积木一样，只能先堆起一道道墙壁。11号，载有美元物资的两架飞机抵达重灾区信德省。联合国表示，目前八国需要300亿美元的赈灾资金，呼吁各界慷慨解囊。带新闻吴桂珍编译。同样是水灾，世界第二深的淡水湖位在非洲的坦噶尼喀湖，面积是横跨了刚果民主共和国还有新巴威等四个国家。只是受到气候变迁、地理条件还有人为开发的影响，近几年来这湖水是不断的升高，甚至呢淹入家园，湖边居民的生活是苦不堪言。一栋栋小屋紧邻湖水，看起来悠哉惬意，但是kulikuwa nyumba, tena nyumba ya mzuri sana, yenye ilikuwa hifadhi, angalia kule kote, batu bote baisha yetu. 水流不断冲刷残破建筑，这里是坦格尼卡湖，是世界第二深的淡水湖，面积横跨非洲四国。近年在刚果民主共和国这一侧，水位暴涨，成了当地居民噩梦。Tanganyika ilituharibishia manyumba sana, sana kabisa, hata poro yetu kabisa utafika.utatusikiria paka na buluma na muna kwanja batoe na kuina angaika pale kisi ya kunani ya kwa koste pale kuporo. 短短三年，水位上升超过5公尺，往陆地推进至少200公尺。专家说，气候变迁难辞其咎。Depuis 3 ans, le problème en général est dû la cause en général est due à quoi? C'est au changement climatique, la perturbation atmosphérique.Et aux problèmes liés à la géologie. 气候乱了套，暴雨、洪水更加频繁，森林砍伐导致土壤淤积湖底，水位高涨，而且更难从地底断层排出。一个解决方法是从刚果民主共和国这一侧河流排水，但可能先加重部分地区淹水问题。民众的苦日子只怕还看不到尽头。大爱新闻邱凯文编译。透早玻璃仔来关心疫情的进展。昨天呢，本土确诊新增了25000多例，主要是中秋连假的影响，检测数量比较少。预估今明两天病例数很有机会呢再度的反弹。指挥中心也公布了最新的定序抽样结果，有过半数呢都是感染 BA.5 变异株，因此 BA.5 呢成为国内目前的感染主流。在174例当中，有88例是属于这个 BA.5 哦，所以这个占比已经来到50.6%，也就是成为我们的目前的这个主流的 Omicron 流行的病毒哈。那当然，另外还是有49.4%哈是这个 Omicron 的 BA.2，所以目前大概是它有慢慢要取代掉 BA.2的一个趋势哈。过去一个星期以来，抽样检测被验出88例的 BA.5 患者当中，有过半数都住在北部地区。如果跟 BA.2 相比的话，病例数大约各占一半，有互相消长的情况发生。这也代表曾经染疫的防火墙以及呢打疫苗的保护力都还没有失效。而 BA.4 呢跟 BA.5 导致重症的几率虽然没有明显增加，但是传染力却非常高的，需要严密的监测。健康话题，看到这种免疫疾病皮肌炎，在中部呢，有一位小姐，她的手指干燥脱皮，起初以为是富贵手或者是湿疹，看了皮肤科擦了药都没有明显的改善，连身体呢都会感觉到莫名的酸痛，做了检查之后才发觉到说是罹患了非常少见的皮肌炎，后来透过类固醇治疗对症下药，相关的病症才获得缓解。这一阵子对于林小姐来说，生活大受影响，因为手掌莫名脱皮、皲裂，找不到原因。洗完手之后是我最痛的时候。嗯，为什么？
因为它都把我的一些护手的油脂洗掉之后，它会呈现很多脱皮。要涂上厚厚一层药膏，戴上手套才能做事。因为我的手指如果一干燥的话，就是会痛，会痛，会有一种皲裂跟干燥感。原本以为是富贵手，但擦药没效。经过一连串的抽血检查，发现是少见的皮肌炎。这是一种自体免疫性的疾病，皮肤和肌肉有发炎症状，皮肤会脱屑，肌肉会酸痛，发生的几率只有4%-5%。所以会侵犯到心脏或肺脏的一些组织的部分，那甚至到后来的确定诊断，一定是要做组织部分的一个切片的检查，才看有肌肉坏死的情形。发生原因不明，但有8%-10%的几率和癌症有关联。治疗方式是服用类固醇，或者加上免疫抑制剂。这样的症状初期会和富贵手湿疹混淆，病症不容易判别。最简单的指标是皮肌炎，擦药不会改善，这时就要透过血液检测确认病症。大爱新闻张君廖雪信台中报道。南非德本的慈济志工展开11天的跨国关怀，脚步来到纳米比亚，跟本土志工共同精进，在4个地点完成热食供应以及访视的行动。下一段新闻有完整的报道，休息1分钟之后，马上回到大爱早安新闻的现场。一生禁锢在轮椅上，他的思维却能飞向宇宙深处。The beginning of the universe. 我的目标很简单，就是搞懂宇宙，它是什么，它为什么存在。透过阅读，走进天才的世界，发现自己的宇宙。你是否还记得跟妈妈一起阅读的那本书？妈妈总有本事把故事说得好有趣。在我的脑海里清晰记得每一个欢乐的片刻。阅读存脑本。欢迎您继续回到大爱早安新闻的现场，接下来一起来关心天气状况。今天的上半天呢，北台湾包含东北角的天气还是受到梅花台风的影响，雨的状况依旧是持续的下，而且雨势是非常明显的。其他地方也会有雨，但是比较局部，时间也不长。风的部分呢，在沿海空旷地区容易有8-9级的强阵风，而在基隆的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沿海，还有离岛的马祖，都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像是呢，东北角的龙洞已经观测到接近5米高的浪高了。另外，在新竹到云林以及澎湖的沿海，正好遇上年度的大潮。台南以南的沿海呢，满潮的时候，这个潮位是偏高的，低洼地区要留意涨潮期间可能会发生海水倒灌，还有局部淹水的情况。海边活动也要多加的留意。好消息是呢，今天下午过后，梅花台风就会逐渐的远离，天气也会恢复成多云到晴的形态。继续来关心详细的温度预测。首先带您看到北部地区23-28度，降雨几率最高有80%。桃竹苗地区最高29度，降雨几率最高80%。中部地区25-31度，降雨几率最高有60%。于江南地区最高温是31度，降雨几率20%-60%。来到南部的话呢，最高温是33度，降雨几率最高20%。东部地区24-32度，降雨几率是20%-70%。离岛部分最高温35度，降雨几率最高30%。现在梅花台风的暴风圈呢，为台湾是带来丰沛的雨水，再加上上个星期的轩岚诺台风也带雨来，使得石门水库的蓄水量呢接近满水位了。最近进行好几次的预防性泄洪，因此提醒民众了，最近要避开到大汉溪的沿岸活动。
另外这雨下不停，水库的水也变得相当的浑浊，因此在石门水库下游有一座呢中庄调节池，这回就发挥紧急救援的功能。强劲浑浊水流一路经由山上排洪隧道往后池下冲，直射天际。壮观画面，民众手机拍个不停。光是这次调节井放水，11号临时启动，截至12号下午5点，总放流量达到4775万吨，共发电约272万度。因为排洪隧道它本身也是一个调节性放水的一个设备，它可以放到200个 CMS。以石门水库来说，1000 CMS 以下我们都视为调节性放水。石门水库它是一个在潮型的水库，所以如果是大洪水、大洪流来的时候，会造成石门水库下游大汉溪河道的部分那个水比较浑浊。眼前的中庄调整池位于大汉溪下游，当石门水库泄洪排沙，造成原水浊度过高，影响供水的时候，就是它发挥作用的关键时刻。池面辽阔，舒服宜人，却肩负应急重责大任。有效蓄水量505万吨，储备用水足够供应北桃园和新北市板新地区居民7天需求。我在台风来临之前，我们就先把那个中端调整池来蓄满来存蓄比较干净的一个台风前没有受到浊度影响的这样的一个水源。原本的废弃河道化身供水重要配角，深刻感受背后每一滴水都历经无数汗水才能留住。天降甘霖的同时，更需全民懂得珍惜。台新闻肖世杰、卷烟吉桃园报道。暖心新闻给您满满的正能量。来看到美国德州在8月底的时候，暴风雨侵袭当地第三大城达拉斯，许多地方都淹水了。灾后，慈济志工发放物资，还有限值卡给灾民，是让他们在生活上来应急。Toyota? Yes. Toyota. Yes, I lost my cars. I'm so sorry. No problem.说着受灾状况，勉强挤出笑容，乐观面对一切。每个人的受灾状况都很严重，志工伸出臂膀，一一安慰。We don't want to lose it, you know. 虽然无法给予一切，限值卡却可以解决燃眉之急。$800 starting Wednesday. This is from everybody. The foundation. Yes, I love you. Thank you all. Take care. Yes, please.除了限值卡，还有毛毯、湿纸巾、口罩，大家也响应竹筒岁月。I have a card to wear. I didn't know how I was going to be eating. I have 2 banks, so I can give back now. That's amazing. It can be discipline me to start saving, not just for to give back, but for my personal life. And just to see over here that your foundation is doing such great work, just reminds me that I need to like help people as well.慈济这次和达拉斯紧急灾难管理中心合作，长期互动，建立良好默契。And we have always been able to count on you all to help us and to help the residents of Dallas. 受灾只是一时，各界声援，陪伴重建家园。They come together and put aid together, put funds together in like a family. I love you guys. Thank you. Big heart. 大爱新闻吴一轩、王明全，美国报道。陪伴的确是一股力量。镜头带您到非洲，在非洲南部有一群本土志工，他们之前呢因为疫情的关系少了彼此交流的机会，而在南非德本的志工，他们特地呢来回了4000多公里，陪伴这群本土志工完成了多场热食发放，还有访视，也找回当志工的出发心。一人一杵，和谐不相障碍，将玉米粒捣成粉状。前一天志工会议，南非德本志工勉励的话语言犹在耳。When we are talking or when we communicate very well, we understand each other. To also encourage you to be united so that we can help many people as we can. 有人砍柴，有人洗菜切菜，当素食料理热乎乎的摆了出来，就是社区民众享用的时刻。看着大家满足的笑容，纳米比亚志工再次学习分享、学习沟通，善的行动才不会停滞不前。
铁皮屋内，德本志工带着大家找回做慈济的初衷，走往居民的家访视行程再度启动。哦，We love you。关在铁皮屋里的老先生终于走到户外，长者孱弱的身躯、小孩子营养不良的状况等，都得到抚慰与关怀。Even the doctors were told her not to drink strong alcohol.爱是打开心门的钥匙，也是润自心田的水。德本慈济志工在疫情之后首次跨国关怀，陪伴纳米比亚志工整理队伍，核心坚守有温度的共识地点。大爱新闻之圣美志工纳米比亚报道。另一种善效应就从餐桌开始，新加坡的慈济志工跟餐馆合作推广素食，短短十天呢，募集到2200多餐的蔬食。在这多元种族和文化的新加坡，自然少不了各式各样的美食，其中蔬食料理也因为越来越多样化而更能够被大众所接受。你是否也尝试过呢？我们邀约你们来订餐哦，订这个爱心餐。为推广蔬食，新加坡慈济南区志工与蔬食餐馆合作，推动十天的蔬食便当活动。这一次是要好吃又健康的，邀约这些没有吃素的人来试试看哦。就是说，希望他们来通过这样品尝，素食其实不是只是炒米粉这么简单啊，其实可以多姿多彩的。每天都会不一样啦，就是都会有一个青菜，一种菇类或豆腐类。这样子咯，我们以这样子来配搭，我们餐餐把颜色弄得比较精彩啊，让人家看起来啊比较有食欲，啊好看也好吃。色香味俱全的无肉料理便当，两个梯次共吸引188人参与，亲身体验蔬食的美妙之处。起初第一天吃了，我觉得那饭比较硬，我就觉得哎呀，我要吃到十天哇！我也吃第一天、二天、第三天，我觉得还不错了啊，也吃得饱。这是你第一次吃素食吗？啊，对啊，这个好像你没有在吃斋的感觉嘞，真的是不错，看到不错吃的，都蛮适合大众的口味。以健康为出发点，毕竟现在天灾人祸那么多，然后也是环保。一份份便当打开了素食新世界，期许更多人加入素食行列，让吃素成为一股潮流。大爱新闻张玉佳、戴小庆，新加坡报道。早安读报的单元带您掌握国内外媒体关注的焦点，首先带您看到是海峡时报的报道，瑞典进行国会大选，目前呢已经开出90%的票数了，极右派主打移民，帮派能源危机很有可能会成为第二大党，而向来偏左以宽容还有开放自居的瑞典政治光谱开始出现右倾的迹象，这也反映出乌克兰战争造成民主经济的伤害已经开始在政治的层面浮现了。再看到《纽约时报》的报道，他们关注的是猴痘的疫情。这波疫情反思人类在新冠疫情当中似乎呢没有学到了教训，因为猴痘疫情爆发以后呢，高收入国家再度出现了疫苗的抢购潮，但是发展中的国家或者是本来就比较有猴痘病例的弱国来说，别说是疫苗，就连治疗还有检测的器材都相当的缺乏，再加上世卫呢缺乏明确的指导，使得全球对猴痘的因应变得更加的复杂化了。至于国内的部分，来看到的是联合报的报道，柬埔寨的诈骗案呢最近是非常的猖獗，近年来国内的诈骗集团也将触手延伸进了台湾的年轻族群，去年在台湾有超过10000名的青少年犯下了诈欺罪，人数是8年前的2.6倍。诈骗呢取代毒品成为最常触法的类型，许多的少年甚至呢被称为他们现在是车手世代。以上就是今天的早安读报焦点，提供给您参考，更感谢您加入今天的大爱早安新闻，接下来请继续收看蔬食365日日素的节目，我是林国兴，祝您平安顺心，我们明天再会。